刚说其实我蛮喜欢吃零食的，但是他都会不让我吃零食。你爱吃哪一种零食？各种哎、欸，他用什么方法不让你吃零食？就是不准买啊！家里就没，现在就是没有零食。对，就是哪一种？科学面还是各种洋芋片什么的那种？他拍戏，拍戏的时候其实碰巧都没有在忌口的，然后都是对，所以现在就不行。所以以前像我以前每次工作，其实到现在也是啊，每次工作拍广告，他们都会。其实制作公司都会问说，哎，有什么特别要准备的吗？他们都会说零食，有零食就好。对，因为我就是很喜欢吃零食，但是现在会尽量节制，是因为他是哦，他今天有吃了一个零食，是他儿子的，是 Max 的米饼。他现在就是沦落到这样，因为老公不让你买你的零食，就吃儿子。现在沦落到吃儿子的零食，真的。然后我出去如果。想要点去餐厅吃饭，想要点比较高热量，他就跟我说这个热量有多少多少多少，你确定吗？他说你这样子，你刚刚可能运动了三个小时，全部都是浪费的，你确定吗？会一直叮咛我这样吧，他一直都是这样，因为他都这样要求自己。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自我，那叫什么？自我控管、自律性很强的一个人。那你现在？然后我家从来，我跟嫁给他之后，家里面没有出现过白米，不能有白米，他都一定要吃那个糙米饭，或是五谷米，就是，你知道那种面包也再也没有过，对，不能喝汽水。我现在经过面包店，我都是只能目送。以前很爱，以前一定会进去啊。所以你很久没有吃来一个菠萝面包回家，很久没有吃卤肉饭了。白饭就没有啊，就光白饭就没有了。你说结婚到现在，对，嫁给他以后就再也没有白饭出现在我的人生。老师，那那个老公也算是可以瘦这么快，现在身材对，其实他是一个大工程啊，我必须说。只有出门工作才便当里面才有白饭，是他很开心。可是我便当都吃的超开心。哦，而且我们都会问说，工作的时候还是会偷吃，对，没有，因为你工作还是要吃饭啊。